周休假期的第二天也是暑假第二天。天气如何？和昨天相比呢？今天南风输送的水汽有稍微的增多，因此白天各地还是晴朗炎热。不过午后就还是要留意短暂雷阵雨的出现，局部地区依旧会有大雨的几率。不过台湾附近的风场正逐渐由南风转为西南风，因此水汽量将会逐渐减少。展望未来的一周，午后降雨的几率会有减少的趋势。